辣模爱秀超深事业线，惨被网友酸，爸妈看留言崩溃爆气告30网友，没事真的不要乱留言。拥有甜美脸蛋傲人 G 奶的网络辣模 Yumi K 常常自信晒出自己的一对混元血乳，脸书粉丝专业更拥有20几万粉丝，人气相当高。不过人红是非多，他过去曾遭网友狠酸脑残八字奶等，让他的父母看了相当不满，坚持怼30名酸民提出告诉。据苹果日报报道，一名住在南部的网友表示，日前收到警方要他上台北做笔录的通知，怎料一问之下，竟是被自己的女神 Lumi K 控告妨害名誉，让他又震惊又难过，气愤直呼亏我这么挺他，每篇文都给他按赞耶，结果开个玩笑留言八字奶就被告，而被告者则多达30人。对此 Lumi K 坦诚确实提告，因去年他在脸书 Do 出爆乳照，并自曝看医生没有穿胸罩，害得医生触诊时相当尴尬，父母心疼网友留言很酸自己的女儿奶很大脑很残八字奶丑死了淫荡大木瓜等，便筛选出部分明确涉嫌放的恶意言论，愤而提告妨碍名誉。虽然父母替自己出头，但他也感叹，其实我一直都觉得有人喜欢有人讨厌很正常，但这次是家人坚持，所以字句间满是无奈。